会坚持120。这个总决赛我们三个人共同夺冠的可能性不是很大，所以我觉得我们如果一个人逃到最后，我们就是三个人整体胜利，对不对？胜利。奶牛是还用了纯真说，哎呀，真的。你好，对，纯真。哇，谢谢谢谢。他好软啊。这大骨头出来就是酸奶了。对，这是蒙牛。纯真，我进了。瞬间减少20分钟。我们就在王将军府吧。有一个姓钱的欠了我40钱，就等着那点钱去买米了。看见吗？没有。CF 没有。有。中国最有力量的人。信仰。没有。没有。啊啊。看到没？哎呀哎呦哎呦哎呦！你要中国古代那么多好的品德，他不还钱，你房契都没了。老太太去还，我肯定还你啊！你还是个孝子啊！你给老太太气了怎么办呢？娘呀娘呀！多少？快走！赚点钱实在太不容易。听话的白公子。这位大婶是还缺钱，快快快，我们在首饰店等你好不好？哎，咱这节目正好需要一位看官配合，要不您来？来来来，来来来，来上大纲。够了够了够了，猎人我捡，猎人我捡。我跑了，跑了。任务成功了，120万收益币。任务成功了 ，yes！ 将自己乐视超级手机在装置上认证。我们必须先和人家结盟，必须先保证自己能穿越，不然的话我们会被强制淘汰的。咱们离前宅最近，我们先去前宅。怎么弄？卡了？没有卡了？没有吗？没有了，没有了。因为杨千玺之前夸我帅，后来我看节目发现他夸谁都帅，但是谁在乎这件事呢？他夸我就高兴。喂，大帅哥哥，我有卡。然后呢，你现在就去王宫，然后我去那儿跟你汇合，好吧？好，谢谢。行，好，大家都来啊，大家好。大张伟哥哥和我配对了。我们俩都下来非常幸运。对。哎，我正给你打电话呢，咱们几个一起去。在哪儿？哪儿有猎人？是不是穿越到宋朝就没有猎人了？肯定还是有，你还是太纯真了，你跟那牛奶似的。喝多了，黄妈他们过来了。有人在追他吗？没猎人。有。他们下来了，上边绕过去啊，可以吗？来，真的吗？OK， 处理成功，走。现在就宋朝了哈。对，咱们要赶紧去了，走了。Yes。哦。哦，在宋朝有3名猎人开始抓捕，可是没有任务。哇、哦，猎来猎来。什么？这哪有眼睛啊？好了，黄妈。这个，我刚才猜的就是太帅府有一个，我觉得这里有一个，你觉得呢？不是全府的。是啊。公主，又见面了。喂，千玺，这任务咱俩分开做，啊？你带着这个公主去那个时空穿越那儿，然后我去拿电池，啊？等一下。好。好。他要带我去找将军了，小朋友。你可以跟我走了。可以跟我走。小朋友，你走太快了，小朋友。现在，宋朝的队员们分工合作，易烊千玺现代白若到时空，这怎么个情况？千玺加油！这边，这里这个机器，跟着他走可以吗？公主麻烦腿两步。你能背我吗？我试一下吧。试完。我可以。好快呀、啊！OK。啊，你在这等着吧。
秦朝的蔡少芬已将电池成功传送，只要宋朝的队员们尽快拿到电池，就能重启时空穿越门。小伙伴们，松气，快，重要的事情说三遍。传躲过猎人重重搜捕，成功将电池送到。来，快，怎么看？时空穿越门重新。在加速队员的帮助下，男女主人公穿越后重聚。现在这样，小明哥那边还剩四个人，要不放咱们这边？我们这边剩我们俩，你们这边剩四个，放哪边？放我们吧，放我们也行，放我们吧。好吧，你们这剩两个人了，还是就放我们这边吧。我对不起你们。没有，我衣服还穿着你的。怎么放啊？那我们俩先跑了，我们俩先藏了。好 ，OK， 你们藏。哥，三十名猎人肯定躲不了，我要在主街上面摆个姿势。那就随便来吧，随便躲吧，反正我先找一地儿窝着了。我就在这儿摆个姿势了。别在这儿摆姿势。拜拜。万一能躲呢？三十个躲不了了，觉得。对。被猎人屠城吓傻的易烊千玺和杜淳。千玺。啊千玺，千玺，宋朝危险！秦朝，经队友友情提醒，易烊千玺恍然大悟，奔向时空穿越门。千玺，千玺接电话，在通话。淳哥，淳哥，在通话中。淳哥，千玺，喂，千玺，我穿，我穿。喂，千玺。喂，淳哥，我已经穿越到秦朝来了，可以穿的，你快过来。那我不行了，我跑现在肯定被抓了。啊，那对不起啊，淳哥那边很危险。哎，我这给你打电话呢。我穿过来了。我想让你穿过来呢，但淳哥没过来。好像，貌似，电话铃声响起，八成不是什么好事。又有任务。啊，你保住自己。就只能剩一个人。对，我希望是你。我们俩可以一起走，万一有猎人出来，我扑他，我扑他，你就可以跑。哦，淳哥也来了，这又有一个，俩，完了，带他出去。怎么办？张亮哥被抓，张亮哥，怎么了？五名加速队员拼了老命在躲，看着特心酸，好想单方宣布游戏结束啊！我们又这样了。不过黄妈今天特别厉害，一身新刷新的。天，这是这个游戏规矩。恭喜两人，哦，怎么有种手足相残？我要被抓了！我要被抓了！我坚持不住了！啊，我坚持不了了！我挂了！我挂了！我挂了！我。哎，那是千玺吗？是的。哎。结束，易烊千玺，你胜利了啊！宣告了游戏结束。啊，谢谢。哇！啊！吓死了！易烊千玺，啊，又做了一项公益，但这个公益呢，来之不易。
你们呢？快回去！这些人是坏人，是坏人。我当然也想弃权了，但那对游客怎么办？游客怎么办？在这儿这个任务也是为了帮难民多发点粮食，给你买的包子。多帮了难民，我觉得被捕也是值得的，值得的。该我们出马的时候了，咱们去找猎人王。猎人手机号能不能给我？长那么帅。猎人，猎人后面，后面。哦，猎人。蔡军，快跑啊！跑啊！跑啊！跑！跑！跑！我必须跑到最后，然后证明我是可以的。哇，开门，太棒了！好，王俊凯、易烊千玺获得最终胜利。Yes, yes, yes。帅，帅不行了。易烊千玺真帅气。易烊千玺终于赢得本季纯真加速王。我呀。